皇上驾到！万岁！万岁！万岁！起来吧。谢皇上。朕从未见过刑部审案，所以今天过来凑凑热闹。您不必理会，继续审就是。这杨光贤，你还有何诉状？回皇上，回大人，当然有。唐若望，子期乃我朝廷创业之吉祥星宿，而你在子期、罗侯、冀都、岳备这4项中，为何独删子期？是何用意？怎么样，答不上来了吧？唐若望，你删我大清吉星，就是除我大清之弊阴，这不是意图谋反是什么？唐若望，你这妖师披着圣贤的外装，辱我大清的英名。只要是大清的子民，人人得而诛之，人人得而诛之。什么是子期啊？皇上，子期是什么星宿啊？皇上，小民知道，子期就是吉祥的星宿啊。回皇上，子期乃小彗星在空中，数月后即散，根本就不是什么真的子期。其在天上，预测则无象可明，预算则无数可定，欲论述则无理可据。这些明明都是前人妄加的，所以汤马法才没有在实宪历中存留。既然是前人妄加的，当然应该删除了。满天星宿皆拱天而不动，其中唯有日月金木水火土可动。唐若望却说28星宿动而不在原处，可见他根本不懂星宿。宋冬天自东向西移动，上也12宫，因此自古不变啊！荒谬！你这是邪说，简直是荒谬透顶！荒谬透顶！没事，只是杨贤士说的有点重复，让朕感到困难。皇上恕罪。哎，没事了，没事了。马法，你刚才说自古不变，那便怎样？众星天是自西向东移动，只是移动甚缓，须经数十年、数百年、数千年，方可察觉。哦，众星宿向东移动，久而久之，自然会与宗洞天错开。说得好，说得好，皇上学会了很多东西，这便叫岁差。皇上，所谓子母卯酉4宫，则为不动者；星房牵昂，则为可动者。哦，我明白了。杨光宪，你明白了吗？回皇上，曹民当然明白，只是你明白了吗？臣不明白。你呢？臣不明白。你明白了吗？不明白。你们都不明白，那怎么知道谁真谁假，谁对谁错？皇上，臣等对天算确实涉猎不深，案件如何审理，还请皇上明示。就是嘛，你们都不精于天算，以至于这案件审了这么久，也审不出个所以然来。这样拖下去，也是浪费时间。其实，要辨真假也很简单，随便找一道天算题目，让各种历法比试一下，不就能辨出真伪了吗？皇上还说了，根据实宪历记载，再过4天就会出现天狗吃太阳。届时只要把西洋实宪历、大统历、回回历这3种历法比试一下，测试天狗吃太阳的准确时辰，自然分出上下高低。
比这么争来争去的简单多了，也有意思多了。比试什么呀？有什么好比试的？根本就没这个必要。哼，准又怎么样？我们现在告的不是别的，是要告他以立法谋反。可是，状书里也列举了他10大天算谬误，皇上所说的虽然有点匪夷所思，哎，可是也不无道理，是吧？啊，我恰恰担心这个。倘若汤仪胜了，我们怎么再审下去啊？苏大人，您过虑了，他绝不会胜的。相反，这是一个最好的机会，让老夫在世人面前揭穿他天算家的假面具。他输了，皇帝自然没话可说，太皇太后也没话可说。这样我们给他定罪，就理所当然，顺理成章了。臣叩见皇上。免礼。对了，马法身体怎么样？药送去了吗？回皇上，皇上所赐之药，下官已送到刑部牢房。只是汤马法他确实病得不轻。那汤马法对比试还有信心吗？算比试，不过是相互切磋，胜负并不重要。马法，这一次的胜负，那可是性命交关呐！老夫已是残暮之年，就是少活个1年半载的，也没什么大不了。不过那天比试对你们4位很重要，对社稷更重要。凡4位上赴皇上，天算比试，老臣会尽力而为。好，马法既然这么说了，咱们就一定能赢。天算案能有这次转机，全靠皇上睿智，对臣等宠爱有加。臣谢皇上圣恩。谢皇上圣恩。好了好了，马法是贤臣，朕怎么能见死不救呢？而且朝廷急需你们协助，不用谢了。谢皇上。皇上为什么要提出来比试天算呢？好玩儿，就是为了好玩？就是好玩。可是好玩的事情多着呢，为什么不玩别的，偏偏就喜欢玩这个呢？因为这个最好玩。都说人的命天注定，人算不如天算。这回人把天上的事儿算好了，然后让老天来验证人到底说的对不对。哼，想想就有意思。就是这些？就这些。黄毛毛，这次比试，你认为谁会胜？你希望谁胜呢？谁胜谁负无所谓，真的假不了，真理自然会胜。真理不一定能胜，权力一定能胜。我最讨厌这种话了。可早晚你会明白我今天说这话的道理。眼下还是那句话，要多看少说，要学会防、处、忍。如果没别的事儿，索儿先告退。好吧，下去吧。恒波，累了吧？咱们在这里睡觉啊！来，起来。恒波。
说，来，起来，咱们走。我你醒了。哎，我刚才做了个梦，什么梦？梦里好似千海外，最终不绝，到江南。自江南。等这里的事儿一旦料理完了，我就带你回江南。3月3看桃花，我们俩一起到龙华寺看桃花，好吗？好，我累了，我想休息一下。各位大人，依你们看，今天的结果会怎么样？日食都说是天狗吃了太阳，可天狗在哪儿啊？什么时候出来呢？这天地日月的大事儿，咱凡人哪能说得清？唐伯伯怎么样？回皇上，马法的病更加严重了，胸闷气喘，时常昏迷。好在今天刚见起色。叩见皇上。赐座。这谢皇上。启禀皇上，时辰已尽。开始吧。今天是日食之期，由无名以回回历，阳光仙以大统历，唐若望以西洋历推算日食时刻。卫士公允，礼部已委派官员从福漏堂及鬼影堂准确报时。现在是未正1刻，距离无名以回回历算得的日食时刻还有2刻，请皇上、诸位王爷大人沐验。未正2刻到。福禄堂船未正2刻到。鬼影堂报未正2刻到。鬼影堂报未正2刻到。未时2刻到，距离回回历推算时刻还有1刻。福漏堂报未正3刻到。鬼影堂报未正3刻到。未正3刻到，回回历推算时刻到。
申时初刻时分到，大统历推算时刻到。快点来吧！快点来吧！快点来吧！不成，什么日食？我看今天根本就不会有日食。没错，先是西洋历推算的今天有日食，我们回会历和大统历这才跟着推算。可见西洋历蛊惑人心，绝不可信。依我看，根本就不用看了，阳光灿烂哪来的日食啊？对呀。不漏堂报，申时2刻11分到。回影堂报，申时2刻11分到。申时2刻11分到，西洋历推算时刻到。我说天狗吃太阳了，天狗吃太阳了，天狗吃太阳了。待会儿我们去刑部大牢把他接出来就是了。哎，坐会儿吧。皇上，天算笔试，礼部的告文下来了。启禀老佛爷，天算笔试结果下来了。三派天算学所测日食时刻都对了，西洋时现历更准确些。其他两派也仅差2克3克，时不足以区分优劣，礼部因此下判。三派天算历法不分高下。这不是耍赖吗？明明是西洋历法赢了，怎么能说都赢了呢？对，是耍赖，而且是明目张胆的耍赖。礼部文告，须经议政王大臣会议批阅，最后做主的就是首辅。索尼不在，那做主的就是苏克萨哈了。苏克萨哈，简直胆大妄为！我说苏大人，你可真是胆识过人了，判三派和局平手，实在令本王佩服啊！要成大事，就敢与天下为敌。只是这样一来，就要得罪皇上了。要那样，可就麻烦了。皇上盛怒之时，谁又摁得住他？弄不好，又不知会干出什么惊天动地的事了。希望皇上不要做出什么不君之举，否则
否则天下大乱，那这朝政不就由苏大人这首辅全权处理了吗？更有甚者，或许会引致变天。但愿不会如此吧。礼部判三立法不分胜负。阿玛，你看如何是好啊？简直是胡说八道，太不像话了！这分明是掩耳盗铃，指鹿为马。哼！这天下还有法理吗？敬修兄，你说该怎么办？这是礼部发的文书。是啊，那又能怎样？不是礼部和刑部同发的。啊，也就是说，刑部还没有出，顶资兄还没有定案。皇上和老佛爷明摆着是袒护汤若望。阿玛要不要借比试一试，上一个奏折保奏汤若望，以示忠贞？不必，现在还不是时候。还不是时候？姗姗来迟才显珍贵。既然已经隔岸观火，那我就要观火到底，让他们摸不透我的心思啊！大人，大人，熊次吕熊大人已3次差人来请大人过府商谈。知道了。禀大人，龚鼎资尚书大人求见。他来了。是。让他进来吧。是。老龚大人光临寒舍，来，走。谢苏大人。看茶。龚大人过府相访，所为何事啊？下官前来，只为天算案一事。哦，什么事啊？天算案，下官乃主审，定案判决须由下官把持，其他宗室大臣不得越俎代庖。妄加断案。那是当然了，礼部所判，乃天算测试之结果，与本案无关。这个重担，自然还要落在你龚大人的肩上啊。得苏大人一句话，下官就放心了。哎呀，龚大人真是难得到府上来一趟啊！本官有一件事，一直在犹豫，不知应该如何办理才好，想请大人参详一下。下官不敢。龚大人，请过目。圣旨，刑部尚书龚鼎资，克怜克己才干出众，审理天算一案有显其才，现册封为文华殿大学士，赏3眼花翎，钦此。这，龚大人先别急，还有另外一道。
盛京总督钦此。盛京乃大清发祥地，是福祉啊。龚大人审理天算案辛苦了，到盛京当总督着实清闲呐。可让龚大人休养生息，养精蓄锐，再为朝廷效力呀。不过，这2道圣旨可都还没有御玺呀。哎呀，本官也正为这事儿发愁啊。究竟应该怎样奖赏龚大人你呢？这天算一案，如果龚大人审判得宜，得满汉大臣的称许，那么当上文华殿的大学士，就能成为汉官之首，统领满朝文武，大权在手，随心所欲。反之，一朝为官，首重和中共济呀。若龚大人判案不能被臣工们认同，本官只有让龚大人外放关外。这2道圣旨，哎，龚大人，你说本官应该颁哪一道？辅臣秉国，握朱批之权，下官不敢妄言。那天算案，苏大人放心，天算案本官一定秉公办理。哎呀，龚大人和龚夫人是情深义重啊。龚夫人贵体虚弱，这关外天气寒冷，就是彪悍之士也很难抵御风寒。若夫人迁居该地，恐怕2、3个月也熬不过呀。谢苏大人关心了。怎么，你决定了？天算一案，下官可以判得您苏大人满意，可是下官还有一事相求，还望苏大人成全。什么要求？说。鼎子兄果然在此啊！三位大人这么晚了还没回去休息啊？我们收到消息，说你被调到江南去做守寻道，是真的吗？确有此事，圣旨已经下来。守寻道乃从3品，这是把你连降2品。这苏克萨哈也太猖狂了！别提那个苏克萨哈了。这件事跟他没有关系，是在下请求的。你这是为什么呀？为什么呢？这天算一案正值紧要关头，你这一走，那苏克萨哈更是为所欲为了。鼎子兄，你倒是说话呀！孙大人，鼎子兄的此番举动，必有他的道理。哎，闻说尊夫人抱恙了，还好吧？鼎子兄，算了，你还是早点回去陪陪夫人吧。谢谢三位关心，只是我马上就要起身南下，得把一些事情交代下来。哎呀，你这一走，这天算案不知会有怎么个结果呀？其实天算一案的判词，在下已经写好了。这是判词，明天送到吏部，通告天下。刑部审讯没有结果，要交殿前预审。好，怎么个好法？以现今状况，就算鼎子兄判唐玛法赢了，苏克萨哈也不会善罢甘休的，他肯定要千方百计的纠缠下去，把判词打发回来。可是玛法已经病重，不知道能熬多久，是不能再拖下去了。
殿前御审不管怎么定案，是杀了还是放了，肯定会有个结果的。这样，马法他老人家再也不会受罪了。可是殿前御审也只是拖延，到时候还是由苏克萨哈主持，那汤玛法也只能是多活10天半个月而已。也不尽然。顶子兄，你到底是什么意思？事到如此，局面已是不能挽回了。不过，还有一人或许能挽回形势。谁？皇上。皇上虽是幼宠之年，但往往在我们无力之际，他会想出一些匪夷所思之法来。天算验，是非难以判断，又无法拖延。可就在事情焦灼之时，皇上却想出一个比试的法子。这次我们的胜算尽管依然渺茫，但这是我们最后一招了。所以我就拿御审跟他做条件，苏克萨哈觉得一切都在他的掌握之中，就应允了。这也是我们扳回天算一案的最后一次机会了。老爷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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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老爷。大人，熊大人派人前来，请大人过府相见。大人，熊大人派人前来，请大人过府相见。知道了。恒伯，恒伯。恒伯，恒伯，顶子，顶子，不用难过。钱塘苏小26岁风华之年病故，留下一代绝色之最好容貌。我虽然不及他，我脸上有疤。不，你这条疤痕是世界上最美的疤痕。顶子，以后恒伯不能再伺候你了，不能在顶子郁闷的时候陪你喝酒聊天儿，为你解闷儿。你永远都不会离开我，永远都不会离开我。我们相处了20多年，你给我的恩爱已经足够我享受下半生了，足够了，足够了。顶子，真想再和你一起写一次桃花，真想，可我不行了，顶子，我心里很遗憾。
和谐的桃花。你给我和谐的最后一幅桃花。没有遗憾，不有遗憾了，来且去。夫人前天就去世了。在下只是不想把天算议案判决跟夫人牵扯上任何关系，所以在事情告一段落后才开始发丧，还请几位见谅。哎，哪里话呀，顶子兄言重了。顶子兄公私分明，实在令在下钦佩。后天便是预审之日，希望马法身体平安。能做的在下已经都做了。好了，送君千里终一别，三位请回吧。悠悠洛阳道，不知此会在何年？沙平水西声影绝，一杯香煮君当歌。顶子兄，多保重啊！不用问田园，实在归来故旧欢，只盼相逢时啊。万点落花周一夜，再得相逢第二场。顶子在江南恭候三位，在促膝同醉。好，顶子兄，一路保重啊！一路保重。吾皇万岁万岁万万岁！起来吧。谢皇上。顾敏姿，臣在。跟你说句心里话，朕很讨厌你。臣无才无德。别废话。你有才有德，处事严明，是个好官，也没辜负你夫人对你的厚望。朕讨厌你，是因为你性格拘谨，跟朕性情不符。可是，这是好事儿。如果天下的臣工都跟朕一样，随心所欲、任意妄为，那天下必定大乱。朕虽然讨厌你，却又不得不器重你。朕给你2年时间，2年之后你再回来，朕就该亲政。你回到朕的身边，说一些让朕讨厌的话，做一些让朕讨厌的事儿，让朕气得咬牙切齿，却又不得不听你的。臣谢皇上恩宠，只是臣真的累了，只想回江南替皇上办点闲差，也就罢了。龚秉咨，你这是第一次讲述你的心里话。好，既然你这样想，那朕还是不答应。你就甘愿这样埋没你的才华？你的夫人在天之灵会感到欣慰吗？你回答朕。其实没有微臣，天下也会大治的。皇上聪明睿智，定是天下无双的圣主啊！
好，当然，我当然会成为天下无双的英雄。不过，哪怕我有天大的本事，也需贤臣相助，方能成就盛世。一品高明夫人，得罪了。龚大人，我看你就答应皇上吧。你要知道，要让皇上讨厌的后果该是多么严重。杀了你，皇上当然不会，但是我想。皇上自有办法把你给逼来，比如呢？比如每天赐给他一个福晋，管用吗？当然管用。哎，你说说看。龚大人对夫人素来一往情深，肯定不会亲近赐他的那些女人。但是皇上金口玉言，说女人都是烦人的。对对对，哦对对，女人最烦了。让那些女人每天缠着龚大人，烦都烦死了。对了，再不就让那些女人把龚大人的家当都吃光了。龚大人是为官正直，两袖清风，本来没有什么家当，等把仅有的家当都吃光用光了，龚大人是不是要乖乖的回宫当差呀？好，这个主意好。哎，对了，第一个先把樊月送过去。龚令孜，这法怎么样？谢皇上的恩典。至于福晋，微臣今生就不要了。不过，只要皇上一声口谕，臣即刻回京，为皇上分忧解难，万死不辞。好，行了，快上路吧，别总在朕面前晃。龚鼎巳，你记住了，朕还是很讨厌。一路顺风。臣谢皇上的讨厌。阳光仙的这份状词，除了一些天算难题我们不懂之外，什么叛乱谋反，根本就是莫须有，真是莫名其妙。苏克萨哈他们为什么非要给马法定罪呢？皇上，辅臣们非得把马法处死，都是因为什么？说。因为先帝的那条木船，皇马那条木船。对，就是因为自从有了那条木船以后，皇上便跟马法亲近起来了。没错，汤马法是汉臣之首，他们怕我效仿先帝，跟汤马法亲近，亲汉臣而远满臣。对，这正是问题的症结所在。真没想到这条木船竟会要汤马法的性命。不行，绝对不行！表面上他们在审汤马法，而实际上他们在审皇阿玛。辅臣们率组织赴救章，就是为了推翻阿玛的所有政绩。汤马法是皇阿玛的帝师，是阿玛新政的倡议者。他们审汤马法，就等于审皇阿玛，就是为了推翻阿玛的一切政绩。那简直胆大妄为，无法无天！我绝不会让他们得逞的。皇上吉祥。干嘛呢？我看看。哎，别胡闹了，干正事儿。我们正打算在殿审的时候给汤马法翻案呢。真的？能行吗？试试看吧。如果连皇上都不能把这局势扳回的话，那我们可真到了山穷水尽、无计可施的地步了。就他？
行了。我相信，自轩辕皇帝开始以来，中国历经了14朝，在对天算的认识上，没有一个皇帝可以跟当今的皇帝相比。他可以说是旷古未闻的。是吗？哎，行了行了，你别瞎说了。你呢，要不然先回去，要不然就帮我收拾一下桌上的书本。我给你收拾书桌？我又不是你的塔拉文珠。那你啊，就先回去。看了，有什么好看的？假真心装好看？我专心的时候很好看吗？好看什么呀？难看死了，丑死了！好看，丑死了。其实，你真的挺好看的。说笑的样子好看，看书的样子好看，就连生起气来也挺好看的。我是不是太傻了？那我该怎么办啊？就这样吧。把人犯带上来。殿前预审开始。杨光先，你状告汤若望，刑部没有审出结果来，现将由殿审。皇上在上，满朝亲王大臣在下，今天定能审出结果来。杨光先，提出你的理据吧。是。汤若望，我天朝历年沿用元代郭守敬历算，堪称精密，300余年来并无传误。你为什么要修改？中国的历法，元代郭守敬的收拾力最为优秀。可过去300余年，后人没加修改，只差误层出，老夫才做了修改。好，好，那历代旧法每日12时分成100克，你西洋新法为什么要改成96克？是何道理啊？将100克分为12时，必有余数，难以计算；将96克分为12时，则无余数，方便计算。没错。如果把一昼夜分为100克，再分12时，每时8克33秒33微33仙，永无尽数。如果分成96克，每时8克，那计算起来就容易多了。杨光先，你继续吧。是。罗记自隋唐时有，而新法以罗为记，以记为罗。罗属火，记属土，火土异用，深刻质化各有不同。令民如何是从？罗侯，
基督之名，愿所有之实因。实因是月之交星所致。罗侯一星自出宫起计算，而季星则从6宫起开始计算，首尾交替，交替分明。你为何要将其颠倒？胡说八道！西洋历法与我中土绝不相合。唐若望与你，只是想拿西洋历法做近身之阶，欲加之罪，何患无辞？证据确凿，千真万确。你们这是打嘴仗，根本不是耍了天算。皇上恕罪。杨光先，你继续下去。不过，必须提出确凿证据，不能再与他口舌之争。是。收录在实宪历中，让百姓趋吉避凶，是何原因呢？那是占星之术。这些都是占星之术。汤马法从事的是科学研究工作，对这些东西并非其所长，故并未罗列。混账！身为钦天监，真累了。咱们不如歇会再议吧。皇上，队长，皇上起驾！怎么样？辩审的结果出来了吗？还没审完，先休息一下。那能是马法的罪吗？杨公先提出许多天算问题，都让汤马法一一回答了。满朝文武大臣没有一个懂的，有的强忍着打哈欠，有的就像魂游太虚一样。倒是在节骨眼上，皇上提出许多问题，博得杨光先无言以对，真是特别过瘾。那这么说，马法定能胜出了？该是如此吧。太好了！我相信满朝大臣里面，除钦天监等几位大人之外，便只有皇上和剧中能听懂他们在辩什么了，要不然皇上怎能把那个杨光先给难倒了呢？如果这次马法获释的话，皇上就是救命恩人。是吗？有这么厉害吗？不是识人牙慧吧？识人牙慧，也得先懂吧？哎，那你识给我看看。这皇上处处维护汤仪，说的话比那南怀仁还尖锐。闹了半天，所有的指控都给驳回来了，哼，一点上风没占着。如果是这样，这件事情就很难缠了。照这样审下去，必输无疑呀。王爷和各位大人放心，老夫还有一记掌心雷没有打出来。什么掌心雷？大家放心吧，老夫这一记掌心雷只要打出去，必定轰天动地。那么之前所有的天算谬误都会变得毫不重要。总之，这次汤仪必死无疑。苏秦府，继续。杨光先，说了这半天，你还没拿出汤若望谋反的证据，到底有什么证据？快拿出来！是。草民要控告汤若望天算之名，谋害皇室，终止这些年来皇室多国
污蔑之罪。回大人，此事乃千真万确。好，你说要有半句胡言，本官就将你的脑袋斩下。这先帝四王子荣亲王封后，汤若望全减葬妻葬地之时，不用正五行，反用洪范五行，山象年月俱犯杀忌。致使数年间，靖端皇后薨逝，珍妃薨逝，顺治爷驾崩，汤若望施行妖术，阴害皇室，由此带来一连串厄运。皇上，汤若望事犯重大，十恶不赦，请皇上给他定罪。哼，真是荒谬！皇上是病死，跟立法何干？草民愿为皇上细细分剖。安徽歙县有一妇人，年逾80，五代同堂，可谓福慧双修，谁料被仇家陷害，趁着他一个元孙落生便死，即收买风水先生，以洪范五行选择葬妻葬地，结果10日内眷属相继亡故，竟达39人之多呀！这洪范五行到底是个什么东西？这个洪范五行在乾明崇祯年间还另有一个名字，叫灭蛮经。蛮在当时来说，指的就是满清。这就是该诛之。皇上，汤若望在乾明崇祯年间参与明朝修理局，掌管推算，对灭蛮经所知甚多。你是险恶谋反之心，不能这样，你是昭然若揭。汤若望，现已罪证确凿，你还有什么分辨吗？你们冤枉他，你们实在是冤枉他。汤玛法他在钦天监里只是从事科学、天算等研究，从来就不负责那些为皇室选择葬妻葬地、有关占卜风水一类的事情，另有他人负责。可是你们却把罪责强加在他身上。他已经是个70多岁的老人，而且又重病缠身。你们这是在陷害，是有意陷害。南怀仁，你殿堂叫嚣，大胆犯上，本官可以判你死罪。你说是陷害，你能提出反证吗？你能证明汤若望所为的不是洪范五行，皇子殡葬的时刻地点没有犯忌吗？苏清府说的对。那你们这些人当中，又有谁懂这个洪范五行呢？如果判案的人都不懂，那怎么来辨这个真伪？朕以为还是先研读一下洪范五行，再做判断。皇上，那可不行啊！那要研读到什么时候啊？1年、2年？正该如此，1年不够2年，2年不够5年。朕绝不会以某人的一面之词来定罪，这是科学精神。皇上，什么科学精神？那不过是汉人们跟着洋人们照猫画虎、鹦鹉学舌。皇上可以不予理会。不予理会。王马常说，得天下靠金戈铁马，治天下靠文教科学。难道这也错了？也不该理会。先帝遗诏，罪己诏称，见习汉俗，与淳朴旧制日有更张。又罪己称，满洲诸臣不能重用，才有莫斩，以重用汉臣。先帝既能够醒悟，皇上为什么还要老调重弹，重蹈覆辙？那是先帝安抚你们满臣的话，不然朕年幼登基，怎么得到你们扶持？皇上，汤若望鼓吹的是先帝推行的新政，先帝在遗诏中已因此罪己，悔不当初。汤若望的理论理当诛之。你这是诬陷先帝不义。
辅臣秉国，你命帅祖日复旧章为名，已经把阿玛推行之新政推翻了，你们有负先帝所托。皇上，辅臣按先帝遗命辅政，皆已战战兢兢，时刻深恐有负所托。先帝罪己诏出，汤若望难辞其罪，现证据确凿，证明其存心谋反。奴才是不得已才依法处以极刑，这也是依先帝意志而行。苏格萨哈！朕不许以先帝之名行罪恶之实。皇上起驾！别大怒啊！臣叩见太皇太后。都起来吧。谢太皇太后。苏克萨哈呢？回太皇太后，苏大人他染病了，所以不能来参见太皇太后。哈，他真的病了吗？皇上居然在众目睽睽之下掌掴顾命大臣，确实闻所未闻呐！往后叫我这个辅政大臣还怎么干下去啊？辅政大臣也许是干不下去了，可是侯爷伯爷呢？你们进宫求见是为何事啊？回太皇太后，奴才等不才，未能辅助右冲皇上主理朝政，屡有闪失，触怒龙颜，有负先帝所托。奴才等实在是羞愧难当，因此特向太皇太后请罪，请太皇太后免去我等辅政大臣之职，闭门思过，请予恩准。我明白你们的意思了。你刚才说的话里头有一句说的特别对，那就是皇上还是右冲之灵。皇上年幼登基，什么事都不懂，而这些年来辅臣秉国，天下太平，民丰物富。这是谁的功，这是谁的劳，我心里清清楚楚。而皇上在太和殿里又做了什么旷古未闻的事情，我也知道。所以你们刚才说的那些降罪请辞的话，就不要再说了。太皇太后，我说了不要再说了，就别说了。你们都是3朝4朝的重臣，通情达理。皇上他还是个孩子，怎么能跟孩子一般见识呢？当然了，如果你们坚持要这么做，我也不勉强你们。可是我得跟先帝说一声，福临呐，我们又认错人了。记住我今天说的话，以后我会还你们辅臣们一个公道的。谢太皇太后。那就这样吧。不行，既要安抚辅臣，那一定还要安抚苏大人。只有一个办法。是什么？
重赏。所以啊，我说苏大人，如果我是你，我就嫌皇上那记耳光打得还不够响亮，打得还不够有力。越响亮，你的封赏就越多；越有力，你的权力也就越大。恭喜你啊，苏大人，这可真是一掌值万金呢。我认为，你真应该好好谢谢咱们这位任性的小主子才对。玄烨给黄马们请安。叩见老佛爷。都起来吧。这。坐。皇上，你黄马魔给你赐座。你想说什么？玄烨知错。那又该怎么办？玄烨愿承担一切后果。王斌在。关雎在。方若愚在。你们3位是皇上的帝师，你们的责任是，不但要给皇上传授知识，还要教会皇上人君之道。教不严，师之过。皇帝犯错，是你们没有把他教好。来人呐，在！拉出去给我斩首！太后，恕罪，恕太呀！太皇太后，太后，太后，开院呐！太皇太后。耿巨忠在。你是皇上的伴读，皇帝圣言之道没有学好，你耿巨忠是难逃责任的，罚俸禄3年，廷杖100。来人，在！拿下！巨忠，黄马魔。皇上，乐乐，臣在。从小我就把皇上交给你来管教。皇上犯错，你这个皇叔当罚。议政王大臣会议，你不要再去了。3天之内，你们全家发回封地，没有我的旨意，不准离开。黄马魔。不要杀我的老师，不要战伐巨忠，更不要放逐安王叔，一切都是玄烨的错。玄烨愿承担一切责任。你当然要承担责任，你的责任就是3条人命。耿巨忠被严惩廷杖100。你的安王叔被赶出议政王大臣会议，皇室的影响力受到很大削弱，你就是要承担这些后果。所以黄马魔，玄烨求你给次机会，收回成命。那看你是不是知错了。
玄烨，知错。错在哪里？大苏克萨哈，玄烨没错。你还是没有知错。大苏克萨哈是没错，他们明里在审汤玛法，可暗里却在审皇阿玛。他们要推翻皇阿玛，满汉一家的治国理念，这是玄烨绝对无法容忍的。错在哪里？玄烨错在时间不对。怎么不对？玄烨还没亲政，辅臣领国，大权在我。要是玄烨亲政了，杀了苏克萨哈都可以。可是现在，只是什么？只是孩儿实在无法容忍，才做出这样鲁莽的事来。黄妈妈，玄烨最后再求你一次，收回成命，放过他们。玄烨，您磕头了。这件事情，我只能这么解决，否则就难以平复满臣们的怒气，朝纲就会大乱。好孙子，记住今天所发生的事情，下去吧。责罚你，没事就好。哎，剧中呢？剧中怎么没跟你们一起回来？剧中去哪儿了？曹营，剧中去哪儿了？剧中他怎么了？剧中他回府了。回府了？他干嘛回府？为什么不跟你们一起回来？他被老佛爷罚了廷杖100，被打得站不起来了，所以就送回府调养了。剧中被打了廷杖100，那还有谁被罚了？还赐死了3名帝师，还有什么？还有什么？你快说呀！安王叔一家遣返封地，3日内起行，没有圣谕，不得离开。阿玛要走了，那我也要离开紫禁城。不会的，不会的，我去找老佛爷。冰月，老佛爷最疼我了，他舍不得让我走的。冰月，老佛爷，老佛
佛爷，哥哥，你先等一下。孔姑姑，您别拦着我。老佛爷，老佛爷，您不要我了。老佛爷，您说句话呀。老佛爷，您不是想让我走，您只是说说而已。您不会赶冰月走的，对吗？你看你，眼睛都哭肿了。老佛爷，您说呀，您不会让我走，您只是说说而已。老佛爷，求求您了，别让冰月走。冰月从小就在您身边，从没离开过皇宫，从没离开过您，也从没离开过皇帝哥哥。老佛爷，我不想走。老佛爷，求求您了，求求您别让我走，求求您收回成命吧，老佛爷，老佛爷。不要再哭了，女人的眼泪不是为自己而流的，要不然就是填满了一条江，也流不尽呢。不要怪我，也不要怪你的皇帝哥哥。身为帝王家的女人，从来就是为了成就男人的大业。皇帝哥哥，你能答应我件事吗？当然。这3天，你能不离开我吗？我也答应你，这3天我会高高兴兴的，我不会哭。老佛爷说过，我不应该哭，所以我要高高兴兴的跟你过完这3天。听说你病了，我心里挺着急的。四辅臣各司其职，朝纲才能稳住。你因病不能办差，那朝政由谁来把持呢？所以我和皇上特意来看看你。这里有2根上等的人参，赏给你好好的调养调养身体。谢太皇太后赏赐，谢皇上赏赐。你要好好调养，尽快痊愈，早日回朝啊！得太皇太后和皇上的恩宠，衣驾亲临慰问，奴才即便万死也不能谢恩。只是什么？只是奴才庸碌，有负先帝所托，引得皇上震怒，奴才内心惶恐，焦虑成疾，恐难再当辅臣之任。
什么庸碌啊！老百姓有句话说：“索尼中，苏克经，碧龙祠，鳌拜直。”你们四辅臣是各有所长啊，而在四辅臣中，就属你最善有谋略，也最有辩才，又精通满汉蒙三文。最近索尼丁忧，你担当了首辅之职，深得百官的称颂。我还听一些大臣们说，你比索尼还做得好呢。奴才不敢当，奴才只是尽忠，忠于先帝所托，忠于社稷之父。所以说嘛，那朝廷没有你，怎么行呢？皇上，你说是吗？老佛爷说的有道理，朕还年幼，急需苏钦府相助，处理朝政。皇上已经登基3年了，你们四辅臣也够辛苦的，我早该好好的赏赐你们了。苏克萨哈，你就不要再推辞了。谢太皇太后赏赐，谢皇上恩典。苏克萨哈，但凡还有一口气，当尽职尽责，为朝廷办差，万死不辞。好，既然这样，那你就把现在的2等子爵之衔位让给你的长子承袭，我封你为3等公。这可不能再大了，再大就该封王了。谢太皇太后，谢皇上。至于你朝中的职务，你回去交代一下，暂时就不用你操心了。你身体有病，那就好好的休息吧。我另外再赏你半年假，待在家里养精蓄锐。日后皇上还要好好的倚重你呢。苏大人，老佛爷如此赏赐，你该谢恩才是。谢太皇太后恩典。好了，你好好的养病吧。那我们回去了。皇上起驾，太皇太后起驾。想不到啊，皇上在太和殿的这一记耳光，竟打出这么大的事情来。杀帝师，罢安亲王，廷杖耿巨忠，老佛爷处事果断，干脆利落，很快还了满臣的面子，暖了满臣的心，化解了一场危机呀。这个苏克萨哈，非要判罪于汤马法，其心已一目了然。他以为扳倒了马法就能得到满臣的支持，首辅之位就好像非他莫属了。谁想到聪明反被聪明误，他太小看咱们老佛爷了。其实老佛爷啊，早就看出了他的野心，只是苦无良机呀。这次虽然皇上犯了点错误，可恰给老佛爷一个机会，既保住了索尼，又重挫了苏克萨哈的锐气呀。真是一箭双雕啊！哎，敬修兄，这是喜事啊，你怎么还一脸的愁云呢？有2件事让我喜不起来。哪2件事啊？一是苏克萨哈竟敢如此嚣张地跟老佛爷作对，断不会是他单枪匹马，那背后到底是谁在给他撑腰？这个人的身份非同一般呐，可他的目的又是什么呢？那另一件呢？马法现今刑已判，恐怕没有回旋的余地了。除非真有奇迹发生啊。